李天能能，大家好，我是王林，我现在在我的师傅尼西亚南达大师的居住地印度的班加罗尔。尼西亚南达大师呢是印度神湿婆的转世，是在世阿凡达。今天非常有幸请来孙文同学跟我们分享他，最近在上大师2天和5天课程的体验。非常感谢你来，孙大家好。文。你上一次上过是吧？你上个月。对，上过一次，在7月份。那然后现在又上了一次。是的，这次感觉跟上一次又完全又不一样了。对。哇，是吗？就是上一次，也是当时你也分享了，也觉得自己有一些体验，然后现在又有新的体验，然后，对，你这次有什么特别的吗？跟上一次不一样的感受？这次我觉得死亡体验给我的感触挺深的。我强烈的建议大家，每个人呢都应该经历一次死亡体验的练习。至少一次可以多死。大家下了课，大家死完都说：“哎，我们还会死吗？老师，老师怎么那么想死呢？”当你真正面临死亡的时候，你才能够真正的明白你生命的意义是什么。我们现在在玛雅社会追寻的一些东西，比如说金钱呀、名誉呀、地位呀，当你真正快死的时候，你才觉得这些东西好像没有什么意义，对我们的生命来说好像完全没有意义。对，还有一些就是一直我们比较纠结的一些，比如说心里面的一些不满呀，一些怨恨呀，一些不圆满的这些人和事呀，当时一瞬间就全部都放下了，这是我的感受。然后特别有趣的一件事情是我对死亡完全没有恐惧，我当时特别开心。当我知道我的生命还有24小时的时候，我特别开心。我想，哇，我终于可以离开这个世界了，我可以死了。活够了，是的，然后大师马上就来接我了，当时就是这个想法，特别开心。然后身上的一些就是不圆满的一些人和事会在我的脑子里面出现，突然一瞬间就都放下了，全部放下了。但是呢，我对我的家人还是很舍不得，就是唯一的不舍的地方，就是我想到我的父母，还有我的老公呀、儿子呀，对，我就对他们特别的舍不得，然后就流泪。对，大家在听呢，我们在死之前是真的要跟大家告别的，跟自己的痛恨呐、欲望啊，还有跟自己家人都要做完告别才能走的。对，说这也是很现实的，但是还是有积极的效应的吧，至少知道自己死了之后才发现，哎，我没死啊，死不了。是吧？是的，在中途我还看到我自己的身体在那个火里面被烧，然后我的爸妈还有我的家人呢，他们都在哭，然后我也在不停的流泪。最后呢，我看到斯瓦米吉，他站在那儿微笑着，在等我过去，在等着我。庄敏吉，大，哇对。塞！都在等着我。然后呢，后面索阿米的后面站了一群的人，都是穿着橘红色袈裟的，都是估计都是一些就是跟随大师修行的圆满的灵魂吧。然后呢，在这个队伍当中呢，王林老师也在中间，你站在大师的旁边，然后特别开心的在笑。当时呢，我是穿着一身，非常华丽的传统的印度服装，我从来没有穿过，然后很漂亮，对，我也很开心，然后就走过去，
然后王林老师看着我，啊，思文你好漂亮，我当时听了特别开心，思文这确就实是也很我的，漂亮，不说印度服也很漂亮。谢谢，对，你们有一个我居然会出现我在哪儿呢？你们在四川在打瞌睡吧？我是坐着等他们死了再回来，我在干嘛呢？因为我已经想到你会出现在我的死亡体验的过程中，对，我的死亡体验呢，就是很开心，没有丝毫的对死亡的恐惧，然后呢，是一个正圆满的结局，对，我觉得很圆满，很好。真的很圆满。那你 OK？你回来之后，你再继续做圆满的时候，有没有觉得有帮助？就这些体验，让你放下速度快一点。你有，昨天跟这次我说做你圆做圆满，满。对，这次做圆满跟上一次呢又不同。上一次的圆满，我感觉呢是一些表面的一些圆满吧，一些事件。这次圆满呢，我觉得它找到深度了对深度加深了，就是触动到一些我的主业里。啊。为什么这么说呢？为什么这么说呢？我发现我在做圆满的过程中，我所有的不圆满的人和事，这些事件，他们的根源模式都是同一个，就是低于自己的这个自我认知。也就是说呢，我把自己的自我观设定的太低了。我记得有一次阿卡西阅读的时候，时空大神跟我说过，他告诉我，他说你这一世的主业力。就是，低于自己的自我认知，也就是说，我这一世来投胎转世的，我要修的一个课题，就是要克服我的自我认知。对，所以呢，这些就都很吻合了，都对非常好了。对，但是，即便是被讲和自己真正的总结出来，看到是两个深度，现在的深度，就你自己完全理解是什么意思了。对，当时他跟我说的时候，我也很感慨，但是还没有那么的深切。然后这次我就自己就体会到啊，原来是真的是这样，确实如此。发生的这些事情，不停的有这样的类似的事件发生，就是为了在提醒我，给我就是圆满的机会。然后现在呢，我终于的醒悟了，对，很开心。哦，这个很好啊。那你，也就是说，今后再遇到类似的事情，就是比较有意识，你就能跳出来观察自己的人生，是吧？哎，这是我的业力又出来了，我就在这个地方不圆满。啊，是的，可以给自己一个思维指导吧。对，就说可我一贯能，都是这样，那我这次就要打破它，是的，对，要用不同的方法去处理这件事情。其实对，这也是大家要，打破自己业力的方法吧，就是你看到它的时候，你就告诉自己，那我就做不同的，就选择跟之前没选过的那条路走。对。对，也不错，对，像思文这次，昨天他跟我说，哎呀，不行，我这个有这些想法，但不够分享，因为我超能力显化特别弱，我没有分。然后我说，你这些就已经够分享了。我说你那个这个不就正好让你突破自己的那个自我认知吗？因为在我看来你是就是有很大进步，而且很值得分享的。然后呢，他自己就觉得自己还不够嘛。然后我说，要不你然你就不抓好，住这次机会突破一下吧。反正你已经意识到自己的行为模式就是这样嘛，那你这次就做相反的。然后他就居然就接受了，我觉得这个很好，就是要给自己一个机会，是吧？都已经看到了，就去做喽。是的，对。可能我的灵修的，时间比较短，我以前也没有灵修的经验，我接触大师也就是两三个月的时间，对，有两三个月的两时三个间，月也行了。对，这个其实就是你的自信心嘛。像我们有一些认识的，也就跟大师其实在一起没多久，也就掌控大局，做很多
较重要的项目这样的，也没觉得他自己是个生人，就是在这桑嘎，这桑嘎有一些人已经在这待了十几年了，然后他可能肩上背的责任也没有这些新来的这几个月的人多，其实这完全是你的自己的内心，是吧？就是我说这个是例子，大家在生活中也遇到过这种很自信的人，他一来就发挥自己的是吧能力这样的，给人就是一种扎实的这种感觉，也不需要非也不是非要就是特别的自我或者爱夸张啊夸耀自己的，就是你正常发挥自己，就像大师说的一句话，他说我他经常说一些就是让大家觉得很夸张的话，但是他说这是事实，就是他也没想要夸张自己，但是他也不想说谎，就大家都保持在这个水平，就正确的自我观，他自我观就是我就是神呢，这是事实也改变不了，但他也没说我要贬低你，他就说你也是神，那这也是事实，然后他就说我来的目的不是为了证明我是神，我是为了证明你是神，那这也是事实，反正就对正确看待自己。我在接触大师之前，我不知道我们自己可以开发自己的能力来帮助更多的人。对，原来以为我原来的想法是什么呢，就是只要我有足够的财力，然后呢我可以做慈善机构，然后我可以比如说开孤儿院呐、养老院，可以去帮助那些需要帮助的人，我原本的话，对，说到这个我又想起来我为什么会遇到大师，在两三个月之前，我那个时候每天在就是念地藏经，地藏经可能很多人都知道，然后呢念完地藏经呢我就发愿，我说我希望地藏王菩萨能够加持我，给我更多的能量，让我能够帮助更多的人。对，后来好像很快，那时候很快就不容易就在 YouTube 上遇到王林老师的这个视频，然后就得到了大师的评价。对，你再想想这些好像都是挺感动的哈，这个故事。对，就是都是被安排好的。这个是我当时跟他们分享李秀平见到大师的故事，李秀平就发愿说我要救100万人，然后他一转念一想，我这怎么救，我就一个人单枪匹马，然后大师就在他生命中出现，然后他现在人生就彻底改变了，在我们寺庙待了30多天之后他昆达里尼也他就求大师帮他开，然后帮他开第三只眼，然后这些都做到了，然后他现在就是在转他的人生轨道，一点一点的朝他的发的那个愿走，然后我觉得这些故事都给大家很多启发吧，就是我们的人生是有真正的我们自己看不到的一些转角，就你遇到大师之后真的是很多可能性被打开了，像你说的就是完全没想过的一些新的可能性，新的自己的实力，就是自己那些隐藏的自己内心知道了自己的可以但是一直被自己否认的那些东西慢慢就被一层一层剥掉，就自己真实的自己心灵身心灵就活起来就像这个重生的感觉。我觉得大家来上这个7天的课程，有很多朋友我看大家就是在反省，在醒来这几天就有很多人有一些很深的一些体验对人生，然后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就是这个上这个课非常有利的一点，它虽然只有几天的时间，但是真的能把你重新唤醒，这样给你一个新的机会。然后我们现在时间也不早了，我和思文一会儿要去上课哈，你还有最后要跟大家讲的吗？我希望看到这个视频的朋友们，希望你们都能来经历一次死亡体验，真的对我们的人生非常的有帮助，能够让我们体会到我们生命的真正的意义是什么。然后呢也希望在灵修路上的朋友们，希望我们都能够开发我们自身的潜力，然后用我们自身的这些潜力能力帮助更多的人。好的，昨天思文还跟我说要在日本开中心，然后
2年时间太久了，我就希望它2个月就开了。哈然后我在家那里查两年，我就在好久，我不知道我在哪，到时候，2年是比较保守的，对，我给我自己一些。我们印度教没有保守的，像在大师身边，就是你刚有个念，你就已经在那儿，就刚有个念要做瑜伽老师，你第二天已经上台教瑜伽了，就不知道怎么回事就发生了这样。我说我还没准备好呢，我这还没记着，根本没时间，你知道吗？你就去吧，然后就哦 ，OK， 好。就这速度，这就是大师给大家讲的人生的真谛。你一直都是完，那叫什么圆满的，就是没有不足，你就做就行了，边做边成长，就是不要自我否定了。对，非常感谢思文给大家分享这些体验和你的故事，然后对思文了解越来越多，也觉得他是就是一个很内心很丰富的人，然后。也希望看到他今后有更多的成就，这样自己事业上的也女强人，然后还有就是在我们桑嘎都跟大师就是一起走，会唤醒越来越多的人，这是我的使命，我会努力的。好的，谢谢你，谢谢大家收看这一期，谢谢你，先等等，大家谢谢。